团。大自然之声。哇！今天我们去郊游，感受大自然。还真不明白，我们为什么要从大老远跑到这个鸟不生蛋的地方？我们平时都在城市里生活，所以很少有机会体验大自然哦。但是我总觉得这里有些偏僻啊。大家要竖起耳朵，专心聆听。这里没有城市的喧嚣，只有鸟鸣声所添加的一份清幽。睁大眼睛，仔细观察，这里有各种各样在城市里找不到的生物。听，好刺耳的鸟叫声，听起来好像是鸽子。那不是鸽子啊，而是蝉在鸣叫。喏，你们看，蝉一般都在树上生活。蝉有的另一个外号是知了，因为它们的叫声听起来像知了知了。蝉的寿命是非常短的，最长也只有60到70天。咦，还有一只蝉，这只在草地上的，这只怎么跑地上来了？这只不是蝉，是蟋蟀。蟋蟀也叫蛐蛐，是一种古老的昆虫，至少已有1.4亿年的历史。蟋蟀一般是活动在砖石下或者草丛间，喜欢夜出活动。又有一只，叫声不一样的，而且是青色的。哇！这叫中丝，也叫蝈蝈，体长在40毫米左右，身体多为草绿色。中丝分雌雄，雄虫会发声，雌虫不会发声。雄中丝通过发出鸣声寻找配偶，所以这只中丝应该是在找女朋友啦。而且中丝的叫声比蟋蟀的更响亮、尖锐，但更加刺耳，有的可以传100-200米远。大自然之声是不是很奇妙？这声音是蜜蜂，蜜蜂，快逃啊！好疼！哎呀，小程，这都是你横冲直撞的结果了。洋葱，大自然这种体验我不要了。